您现在正在收听的是美国俄亥俄州特利多教会的生活日志。今天要和您分享的题目叫我如何不想他。最近因为一些工作上的变动，我对于工作和生活中各方面的需要觉得力不从心，就去找一位服侍我多年的姊妹交通。带着纠结的情绪、疑虑和担忧，我到了和他约定的地方，等着记下他属灵的建议。然而他完全没有触及我的问题，而是像往常一样，总是把我带到他与主在一起的氛围里，让我不知不觉地被这个氛围所浸润和影响。每当他说起主的时候，特别是说起主与他交往和应对的细节，他的眼神总是满了爱意。这种自然而然流露出来的幸福和满足让我羡慕。其实让他从容和满足的并不是什么方法，而是他对主的思念。这个思念使他渴望主的同在和人位，从而产生了一种对主的追求。我想这必定是使他活得成熟、富足并且慷慨的原因。他的眼神和声音把我带回到9年前。当时我读完博士，刚回到教会生活不久，对生命、灵、基督与教会懵懂无知，加上从小成长的环境，让我在人性的发展上是极其幼稚和短缺的。为了启蒙我生命的知觉，这位姊妹想尽办法与我有交通，盼望能开启我迟钝和麻木的人性。9年前的那个下午，在同一个地点，她对我唱了一首上个世纪初的中国民谣，叫我如何不想他。天上飘着些微云，地上吹着些微风，微风吹动了我的头发，叫我如何不想他。月光恋爱着海洋，海洋恋爱着月光，这般蜜也似的营业，叫我如何不想他。姊妹的歌声同着她的灵，把我带进了一个陌生却又熟悉的氛围里。那是我第一次进入一个我看不见却摸得到的领域。那里有活的生命，虽然无法解释，但我里面清楚，主不再是一个理论，我也不再需要别人的说服。主就这么简单自然地出现在我的生命中，这样爱了我，陪伴我经过人生的种种境遇。那是我第一次开始懂得想念。9年后的今天，又是一个人生的困境，把我带回到同一个地点。再次唱起这首歌，我赫然发现，歌词中的每一个场景都曾出现在我的生活中，都是主爱的足迹。姊妹问我，他有没有吹动过你的头发？听到这里，我的眼泪再也止不住地掉了下来，一切以为的困境也都烟消云散了。这是我无穷无尽力量的来源，叫我如何不想他。交通在不经意间结束了，姊妹起身要离开，我竟希望时间暂停，她能再多留一会儿。临行前，我依依不舍，便送她下楼，看着她离开，直到她的身影消失在我的视线中。2天后，在主日的聚会中，腓立比书4章10节被我们一同宣读。我在主里大大的喜乐，因为你们对我的思念，如今终于重新发生。我知道这绝非偶然，
这是主向着一切爱他并且思念他的人最深情的回应。他的美丽自己吸引众童女来爱他，他疏姿超群，如此令人着迷，叫我如何不想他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希望您能从今天的信息中得到亮光和启示。你的点赞、留言、分享、转发是我们持续制作的动力。我们的网址是 thechurchintoledo.org。期待我们下次空中再会。